28日，马思纯晒出一组美照，并称住进意大利的家，我自请的在这里徜徉。谁管回去的路，谁管旁人眼光，谁管我追逐心中梦想生活的模样。照片中，马思纯穿红色碎花吊带裙，在草地上玩水，上演失身诱惑，灿笑仙气十足，肆意享受着悠闲时光。粉丝们看了纷纷评论，文艺旅游博主小马要上线了，啥时候回来，想你了。我的天，这是从哪里飘下来的神仙小姐姐呀，你最美啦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